可以淹掉村庄，但不见得淹掉一座城市。他自己可能没有感受到，因为我自己本身在这里，我有感受到，不只有土石流而已，他这个寒流真的是蛮厉害的，所以如果柯市长他自己感受的话，可能他会讲不一样的话。已经累了这么久，你昨天有没有好好睡觉？哦，一觉到了，昨天大概回去大概10点左右就睡了，几乎这几个月来第一次这么早睡，一躺就睡着了，还打呼，4点多就起来一看，再睡一下。雅萍姐有没有很高兴？当然很高兴了，那因为都选上了，不可能再骂我吧？那主席呢？你有没有觉得松了一口气？于天大哥刚刚是很谦虚的哈，能选上于大哥的个人特质很重要，他的温暖，于天对抗寒天，这个是不破的真理哈。不过昨天倒是没有睡好，因为我一直在想下一步我们该做什么事情，所以我昨天一晚，我马上想到我通知也要求3位候选人。3个竞选总部今天这个时候同步展开谢票，因为都会型的关系，台南跟彰化已经出发，我们这里于大哥体贴，我们晚一点，不要吵到大家的情梦。因为我在想，民主进步党要用怎么样来表示我们对广大人民最诚挚的感谢？3位候选人更要充分表现出对所有投给他跟没有投给他的候选人，怎么表现出他的诚意跟决心。我想。今天一大早，我们用同步展开集体谢票，这是我所能想到跟所能做到的。不过接下来是国民党的也认为说，在民进党铁票区，似乎国民党得票数其实也是有增长的。那接下来就要面对2020，我们有新的样子在。我不反对他们这么想，因为我也知道我们在该成绩很好的地区，这一次受到了很大的一个挑战。但是我昨天晚上。我实在是没有睡什么觉，我一直在想，我有一点比较直接觉得欣慰的是，我才从礼拜3到礼拜5，我已经掌握到新北跟台南2地的整个数字，就是后来呈现的数字，差距非常非常的小。但是我们都没有跟候选人讲到太清楚，我们怕大家情形上松懈。但是我现在遗憾的是，我明明知道新北跟台南。这个选区当中有一些行政区，我们是没有取得优势的。我用2天的时间，我还没有办法逆转这些东西。这表示说，我们在地方的组织还要再扎实。我们不能再靠过去传统的支持者，我们要发挥更大的地方组织力，深入地方。我能够在最短的时间内用组织力的力量来扭转，这个才是我们真正的组织战。所以，我第一个欣慰的是，我们的调查是非常准确。但是遗憾的是，我们未能在短时间逆转这个东西，未来是胜负的关键。就我们这次手下新北跟台南，是不是等于帮2020总统大选抢下第1张门票？昨天罗文嘉秘书长讲得很好，我们没有赢，我们是止血了，所以我对候选人只有恭喜，我们没有任何的喜悦哈。所以未来每一天，每一个我们从政的党公职人员的每一个表现。才是走向2020每一个重要的步伐。今天是走上了这一步，未来于大哥跟郭国文2位立委宣誓就职之后，他们所负担的责任会比大家大，因为他们要在更短的时间内表现出对选区选民的承诺跟交代，所以他们必须更有效力。党中央会全力来协助他们。那这次胜选以后，这次胜选已经是第2次这样补选嘛？您给自己打几分呢？没有胜选，我们止血。上一次我们是看到了伤痕，这次我们止血了。但是一个带有伤痕止血的人还不算健康，所以完全没有分数好打，我们只有一路向前的。可是有人说，因为这一次就包括您上任以来，就是成功守住6席的绿地，那就会认为说您好像就领导团结绿营的能力非常好，就等于是化解各派系的恩怨。那当然不是。1月的时候，何志伟自己在地方的扎实经营，我们一直认为他是最好的候选人跟当选。那今天一样，于大哥也是个人的特质战胜了一切。
那台南更是我们克服了种种的困难，地方通力合作，大家没有派系，就像陈水扁总统讲的那句话，我一直引用：贵企温婉卖给搞啊啦。党内只有这样的团结一体，我们才能够向前走。我真的很谢谢所有参与这次所有协助的人，上次总统、阿扁总统、院长，到县市长、民意代表，乃至于我们到每一个公庙去点一炷香给我祭拜的那个朋友，我都非常非常的感谢，谢谢大家。这是抢下2席之后，或是党内的组织改造，代表是不是成功？我们的队伍变阵型，我们的阵势已经初具完成，未来只有调整、扩大跟充实。那党务的改革，因为我们明天开始就要接受到总统跟下礼拜立委的提名的登记，所以我要求我们的党务要在稳定中求取效率。我要让所有的国人看到，民主进步党可以在用最公正公平的机制底下，完成一次最团结的党内的初选。唯有这样，人民会相信这个党正在改造的路上一步一步的走。我必须要做到这一点，我也要求同仁务必这么做到。那委员，刚刚主席讲到的说，在那个他们的调查里面有几个是真的是很艰困、难以翻转。你当时自己在选的时候有这样的感觉？那这个我并没有告诉他。那我想问他自己有没有感觉？我其实我很了解三重哈，哪个地方，比如说我们三重有5个区，东西南北中这样子。那其实我蛮了解哪边的票是比较不容易拿到的。那像譬如说南区这部分我们一直以来都是输的，那这一次就少输很多，可能就在那个部分我们就赢了，哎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我们。